朋友们啊，大家好啊。前两天呢，有这个网友跟我留言，就说能不能讲讲这个冰箱。那么冰箱呢，其实我说过了啊，就是床车上的冰箱啊，房车上的冰箱呢，我曾经也说过。那么今天呢，主要是讲讲这个大家关心的这个床车上的冰箱啊。首先我们要知道冰箱一定要买哪种啊？一定要买带压缩机的啊，千万不要买那种所谓的什么半导体制冷啊，什么电子制冷的那种啊，那种是不行的啊，一定要买这个有压缩机的。只有这种带压缩机的冰箱，才能真正的把温度降到零下，能够让你的东西结冰啊，而且好用啊。那么买冰箱我们应该注意什么呢？啊，就是床车朋友们啊，你最需要注意的是什么啊？买冰箱呢，首先第一件事情要做的是什么呀？就是要测量清楚你的车上的那个体积啊，你车上大概什么位置要放这个冰箱，这个体积有多大啊？是否能够放得进去啊？这个是你第一步要做的事情啊。然后呢，你根据这个体积去估算一下，你大概需要购买多少容量的冰箱。那么床车朋友呢，一般来讲都会买15到25升左右的这么一个冰箱啊，记住了啊，15升到25升。如果再大的话，可能就你的车辆可能就放不下啊，或者说如果说你能确定你的车空间够大啊，能够放更大的冰箱，那你再考虑30升、40升甚至更大的啊。那么有的车友呢，他在买冰箱的时候，冰箱是一物两用啊，一物两用。一方面呢，它还可以用作床板啊，因为冰箱它是一个正方体嘛，长方体嘛。如果高度合适的话，还可以当床板用啊。就是每个人自己的床车的一个设计的观念不一样啊。首先你要搞清楚这个啊，你要买多大的啊，这非常重要，长宽高啊多少。然后你再决定买多大的啊。那么我刚才说了，最常见的是15升到25升。那么有的朋友可能还会听说过现在的那个车载冰箱呢，有的还是冷冻冷藏分区的啊。那么我先跟大家提个醒啊，所谓的冷冻冷藏分区的这种车载冰箱呢，一般来讲都是容量比较大的冰箱才会这样啊，一般都是40升以上。很少见在30升以下的冰箱里面还分什么冷冻冷藏分区的啊，所以说对于床车朋友来讲，对绝大部分的床车朋友来讲，可能你不用考虑这个问题啊，不用考虑什么冷冻冷藏分区。而且呢，其实你买冰箱的主要目的啊，主要是冷冻啊，包括一些生鲜的食品，比如海鲜啊，比如说肉类啊，这些东西是你最主要的啊。至于说你想夏天喝点冰啤酒啊，那也可以。但是你记住了，一定要及时取出来啊，别结冰了啊！结冰的话，它容易爆炸，对不对？这个玻璃器皿会膨胀，会爆炸啊，所以这个你要心里有数啊。所以刚才我还是那句话啊，床车朋友不要考虑这个什么冷冻冷藏分区，除非你的床车是厢客啊，就是体积很大啊，不像绝大部分的床车朋友都是 SUV 啊，或者是什么一个小车之类的啊。所以你不用考虑特别大的冰箱啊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电压啊。一般来讲呢，这个车载冰箱都是12伏的或者是24伏的，也就是所谓的小车或者说是货车用啊。那么一般来讲，像我微店里面现在已经上架了一款冰箱啊，口碑非常好的一款冰箱。那么这个冰箱呢，它是12、24伏是通用的啊，你不用任何设置，你只要插到这个点烟器里面就可以用。那么说到点烟器呢，大家要清楚啊，如果说你的车辆在行驶过程当中，你放在点烟器里面，冰箱供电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它是可以供电的，而且冰箱的瓦数呢不大啊，只有45瓦啊，就是我微店里面这个冰箱是45瓦。但是如果说你一旦住下来了啊，你把发动机关闭了啊，你就不要这样用冰箱了，你必须在关闭了以后呢，把这个冰箱的这个电插头从这个点烟器母座上拔下来啊，因为你老这么用的话，会把这个主电瓶用的亏电啊，那样的话你就会打不着你的发动机了啊。
那么一般来讲呢，玩床车的朋友都会配一个负电瓶啊。那么这个负电瓶呢，在我的这个微店里面呢，也有一套销售啊，成套的啊。那么100安时的锂电能够供冰箱多长时间呢？这个很多网友会问这个问题啊。我们以这个我微店里面这个冰箱来做例啊，它是45瓦的冰箱，如果说是100安时的锂电，相当于是1.2度电啊。我们大概其估算一下啊，应该是在20多个小时。也就是说，一个100安时的锂电瓶，就是磷酸铁锂电瓶，能够给冰箱供电，持续供电是20多个小时啊，将近30个小时这个样子啊。你要根据环境工况来判断啊。如果特别热的时候啊，可能达不到这个长时间啊。但心里有数，至少能供20个小时是没问题的，也就是供1天左右啊。不过一般来讲呢，车友呢都会在晚上的时候呢就让它不工作了啊，因为晚上冰箱的那个启动啊，它会多少有一点点声音啊，多多少少会有一点声音。如果你的睡眠很轻的话，是吧？你可能就不喜欢这个声音，对吧？一般来讲拔掉。另外一个呢，晚上呢可能温度低一点，所以冰箱它外壳是聚氨酯的，它的保温性能还比较好啊，所以一晚上你不拔电啊，你不插电也没有关系，它也可以保证里面的东西不会化掉啊。那么这就是冰箱使用当中的一些要注意的问题啊。另外呢，有的朋友呢，要注意啊，冰箱如果使用时间久了，要注意除霜啊，因为你如果不除霜的话，它这个霜太厚了呀，会影响这个制冷的这个效果，它会更费电啊。另外呢，要处理一下你的这个冰箱散热孔的那些杂物啊，有一些灰尘啊，清理一下啊，这样的话呢，对冰箱的寿命有好处啊。常见的冰箱啊，床车常用的就是15到25升啊，这些几点大家心里有数。那么对你选购冰箱你就心里不盲目了啊。那么我的微店呢，就上架了这个冰箱啊，就车载冰箱12伏24伏通用的啊，有兴趣的可以到我的微店去看一看啊。如果不知道怎么查微店，那么可以加我的这个微信啊，打在屏幕上了啊，里面会告诉你怎么样去我的微店。好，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